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我是董浩。还是那句老话，解密餐馆招牌菜，大师一点就明白。为什么需要大师来点拨啊？因为这里边有文化，中国的饮食文化有这么一句话，叫做中国的这个菜肴啊，讲究色、香、味、意、情。像今天我们给大家介绍的这道菜就是有桂花两个字，但是让您呢不见桂花，叫做桂花炒细粉。我们有请铁刚。李铁刚高级烹饪技师，天天饮食厨艺指导。今日推荐桂花炒细粉。怎么会说有桂花就不见桂花呢？是吧？只闻其名不见其形啊！这真是最高境界了。其实呢，它是取了一个桂花的意。一会儿咱们炒出来，你就可以看着，恰似桂花开。那介绍主料。主料，好，主料呢有肉末，粉丝，细粉，豆芽，然后有一点红椒、青葱，这边呢就是鸡蛋，盐、味精、糖、料酒、胡椒粉。第一步呢，先要把这个豆芽跟这个细粉处理一下。点火吧，点火。这个细粉的曾经说过怎么挑啊？我看您再多说几句，怎么挑呢？看跟以前的师傅说的一样。这个细粉啊，它是用这个绿豆淀粉，对，然后呢，经过加入矾呀这些东西，然后呢，挤压成这种粉，细粉，也是咱们中国的特色。对，只有中国有。对，但是这个细粉呢，怎么好呢？就是说这个颜色呀，不要过白，让它呢就是发这种自然的黄白色，而且呢里边呢没有过多的这种白点儿，而且呢你看起来呢锃亮那种也不好。对，还有一种鉴别方法就是什么呢？您看你抻一根，对，我记得咱们小对拿火柴擦一点，小时候老那什么，跟爆米花似的。对，您爆开以后啊，看它这个一碾，看它里边是不是有这种颗粒状。如果没有颗粒状，就是好的。就是好。水也开了，你看，把这个细粉啊，咱们呢要给它搅一下。如果太长呢，吃起来不方便。处理给它搅成一段，大概1寸左右。寸段。下去以后，稍微的加一点点盐，入底味，让它入底味。然后呢，加一点油，让它润一下，确实明亮好。而且这个粉丝焯烫以后，您还可以是一种鉴别的方法。里边呢没有这种杂质，对，东西透亮在里面。然后呢，把这个豆芽放进去，给它焯熟，就可以捞出来。这样呢，既让它软了，又呢去一部分豆腥味儿。对，其实这道菜啊，是根据咱们这个南方一道叫做桂花炒鱼翅演变的。但是咱们这个是您告诉您了，这就是粉丝。先把这锅烧一下，然后呢，咱们取一个盆儿，把这个鸡蛋到里面，然后加入味精，少来一点点糖，盐，胡椒粉。这时候我得不错眼珠的看，然后呢，桂花怎么开？料酒，多放一点，把它呢打了，你看，很泄了，对吧？对。然后呢，往这里面要加一点点油，给它提亮加一点点油，这样炒的时候呢，它容易分散。然后呢，加一点点水，这样呢，为了使它炒起来更散，然后把这个豆芽跟粉丝放在鸡蛋一股脑的倒进去倒油吗？现在锅里好，
关小火，小火，然后把这个葱、红椒这时候放，放进去。其实啊，说起来很玄妙哦，但是呢，做起来呢非常简单。是这步骤我得记住了啊。肉末呢也是这时候给它放进去。打开就可以了。这时候倒油吗？这时候可以倒油了。倒多少油呢？宽点还是窄点？跟咱们这个平时炒菜的差不多啊。一边多就可以了。好嘞。不等它油热就把它放进去。这时候就炒。不怕碎。越碎越好。对，桂花嘛。小朵的。你看啊。好。其实呢，它就是为了把这个鸡蛋啊炒得非常松散。对。吃起来呢，口感呢又非常好。对。非常嫩，油不能太热。油一热就成鸡蛋饼了。您看没有？对，这个鸡蛋非常的碎。这就是小朵的桂花呀，这个。对啊。然后呢，火呢稍微大一点呢，让它呢把这个汤汁啊稍微的吸收一下。好，关火，关火，桂花炒细粉。你看非常松散，而且一看这颜色就特别有食欲，是吧？动物蛋白、植物蛋白，对，植物纤维，对，全有了，色香味意形俱佳。从头再说一遍。好，其实啊非常简单，把细粉、豆芽用水呢汆烫一下，对，加点盐，加点这个油，然后呢放入鸡蛋里面打散，然后呢加入调味品，对吧？然后再加入一些油、水，这样呢才会有这种嫩的感觉，对。然后炒的时候呢，一开始热锅点火，锅可以热，油一定要温。对了，这样呢炒起来呢疏松，疏松。对，今天可以试一试。在这儿谢谢铁刚师傅。明天早上中央电视台1套节目《天天饮食》，老地方老时间，老朋友不见不散。再见。豆豉鲮鱼油麦菜，这是一道餐厅流行的招牌名菜，怎么能在家里做出餐馆的美味？要点都有哪些呢？明天雷军峰师傅将为您解密这道招牌菜其中的窍门，敬请关注。